仁川亚运倒数一，中华代表团在高雄左营国训中心举行授旗仪式。奥会主席林鸿道从总统马英九手上接下国旗以及奥会会旗，象征中华健儿完成备战，准备在国际战场争取最佳成绩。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对，随时都可以应战，对。曾经代表台湾征战伦敦奥运的举重国手陈世杰万事俱备，只要发挥正常就有望夺牌。至于2010年在公路自由车夺金的亚洲车后萧美玉，在仁川之役之后成为三朝元老，再次参与授旗仪式相当有感。我会觉得时间过得好快哦，好像就是之前4年前的授旗典礼好像还历历在目，后来没想到4年过后了，哇，就哇好快哦。平常的努力已经就是要就是迎接挑战了。上届广州亚运，原本有望夺金的跆拳国手杨淑君发生黑袜事件，让国人同仇敌忾，枪口一致对外。马总统特别在授旗仪式上强调，国家会当选手的最强后盾。我们跆拳道选手被判失格，引起国人高度的关切以及国际社会的注意啊。当然，我们都知道，运动它基本上是一个君子之争。要讲究公平竞争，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再度重申，政府绝对会做所有选手最公这个最坚强的后盾。广州亚运，中华队拿下了13金16银38铜的好成绩。19号点燃战火的仁川亚运，国手人数多达416人，创下历年之最。也期盼扛起这面国旗的中华健儿再创佳绩，为自己和国家争取最高荣耀。YT 讯黄瑞宏、蔡晴晴高雄采访报道。